喂，各位铁铁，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2018年普吉岛的雨季的凤凰号的沉船事故？此次事故一共造成了47人死亡。造成此次事故的原因是多方面的。来，一条视频教会大家在普吉岛的雨季跳岛出海游如何选择岛屿，以及如何选择船型，以及出海的注意事项。以下这些岛屿因为地形的天然屏障或者航行短，即使在雨季也相对安全，适合出海。第一呢是盘亚湾，是詹姆斯邦德岛或者是红岛，航行时间大概是40到60分钟。安全的原因是因为它四面环山，内湾，海浪小，风小。二呢就是椰子岛和大长岛。航行时间大概是20到40分钟，因为它地处东侧海湾，地形能遮挡风浪。三就是珊瑚岛，航行时间大概15到20分钟，因为它离普吉很近，即使在外边遇见大的风浪，也能很快的返航。四是蛋岛，它距离普吉岛也就是15到25分钟的航程时间，即便遇到大的风浪，也能很快返回到普吉岛。五是大皇帝岛，航行时间大概30到45分钟。皇帝岛这边早晨的海域是比较平稳的，建议我们选择大船出行。下面讲的这几个不建议雨季去出海的，因为海况不稳定。一是皮皮岛，因为它需要穿越外海，雨季的时候风浪特别大，有可能海浪能达到2到3米，安全风险比较高。斯米兰和苏林岛就不要想了，因为在每年的5到10月份它都是闭岛的。小皇帝岛是航程远，浪比较大。雨季出海的建议选择上午出发的行程，因为上午的风浪最小，下午雷阵雨是比较多的。二是避开快艇的偏远航线，优先选择大船、双底船，稳定性更强。三是注意看天气预报和海浪预警，就用我上一个视频推荐的温迪那个软件就可以。四是记得携带防水装备。雨季天气多变，带上手机防水背包、替换的衣服、浴巾、沙滩鞋、防晒喷雾、防晒帽，还有太阳镜之类的。五是选择正规的旅行社和船公司，查看这些船公司有没有营业许可证以及保险。五是听从船员或船长的指挥，如遇到这种船只改变航线或船只取消，大家一定不要强行出海，这样也是为了大家的安全。给大家科普的这些都是大家选择比较多的岛屿，而没有被提及的也是因为各种各样的安全原因，在这里没有做推荐。关注大黑号的泰国海岛飞行，今天就到这儿，下课。